Hello，大家好啊！今天看到个哥们说他在国企单位年收入20万人民币左右，他觉得他现在生活一眼看到头了，不想这样平静的过下去，所以说想要移民加拿大，重启新的生活。他说他的英语还不错，英语达到了雅思7分。他说移民中介推荐他去曼省的什么这红河学院没听过去那个学院学网页开发，然后学个2年之后就可以在那边找工作了因为那边据移民中介跟他说那边工作好找，好移民所以说劝他去那边学习移民。那他现在就有疑问他说那个他的疑问不是要不要移民要不要移民这个后面再说。他的疑问是他觉得这个他其实他的资讯也是有的嘛，他现在不是那古代社会嘛，大家都能看到国外的资讯。他看到国外资讯是现在就业国外也不太好嘛，多伦多这边都不太好找工作。那么像在曼省这种地方，这个偏远的省份，难道会好找工作吗？现在这是他的疑问我觉得他这个疑问是很有道理的这个曼省 IT 行业，我觉得这个找工作难度肯定是比多伦多要难的那移民中介为什么这样推荐他呢？这我就不知道了，不知道是不是那边移民容易呢，还是说什么其他的原因当然移民中介的话也不可全信但是我觉得他这个人要移民的话，我觉得他这个要慎重吧，像他这种情况要移民的话，我觉得要慎重吧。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移民已经是一件风险很高的事情了。你首先把自己国内工作辞了然后来到加拿大，移不移得下来是一回事。现在很多人都移不下来并不是说你现在加拿大并不是说你想移民就能移民的已经不是那么容易了。正是因为前几年来的人太多了，所以说政策呢发生了这个180度的这个变化所以说现在要移民非常非常难。而且也正是因为之前来的人太多了，所以说你现在来加拿大不仅政策移民难，你现在找工作也难，因为之前来的人太多了，早就把这工作坑都给占了，所以说你现在找工作也是非常难你现在有一份国企的工作年薪20万人民币虽然说这个薪水不是很高吧，但是20万人民币又在这么稳定的地方工作，你再把房子解决了，在中国的生活还是很好的，因为中国的最大开销是房子嘛。当然全世界最大开销都是房子，但是中国的情况有点不一样的是，你只要把房子解决了，基本上没有其他开销了，而且房子以后也不会给你造成什么开销，房子的开销就是那么少所以说在中国生活已经非常好了，非常稳定了。你来到加拿大的话，你就会经历这个可能工作找不到，无法移民等等风险吧。然后他觉得他是不想继续这个一眼看到头的生活不想继续这么平静的生活。那有时候平静一眼看到头的生活就意味着你现在有着好的生活，对吧？你来到加拿大难道是为了追求这个找不到工作追求这种不稳定的生活吗？当然也是最终目的是想找一份稳定的工作，对吧？当你找到一份稳定的工作的时候，你会发现在加拿大也一样的，也是一个平静的一眼望到头的生活跟国内这种平静一眼望到头的生活并没有什么区别。可能还有个区别就是在加拿大很难省下钱吧所以说你要追求你是因为这个平静不想这个平静一眼望到头的生活的话，那我觉得这个加拿大可能并不会给你什么优点吧当然我个人觉得平静一眼望到头的生活到底好不好呢？主要是看这个你在平静的情况下有没有钱花这个生活过得好不好从他的描述来看的话，他不喜欢平静的生活，不喜欢一眼望到头的生活。但是加拿大就是一个平静的地方你来到加拿大的话，你会感觉到没有烟火气非常安静人烟稀少那根据他这哥们的性格的话，我就觉得如果你喜欢安静的如果你不喜欢安静的生活的话，那国内才是更适合你的，国内才是一个热闹的地方才是一个充满活力充满娱乐的地方。来加拿大的话，你基本上就没有娱乐了也非常平静了，非常安静了
没有娱乐，主要就是因为娱乐都很贵啊，所以说这边娱乐行业也不是很发达。所以说这个哥们我就觉得一定要慎重啊！就网友建议这哥们说，你这个不如自己先出去旅个游啊，深度的旅游，来这边居住啊，生活啊，找工作试试看，然后再做决定啊。因为现在国内工作也不好找嘛，你把工作辞了之后，你想要再回去找工作啊，通常也不容易了。而且现在移民的话，通常那个年龄都比较大了嘛，你如果在年龄比较大的情况下把一个好工作辞了的话，你很难再找回好的工作。国企这种单位怎么说呢？有些还是比较稳定的吧，有些也是依然会倒闭的哈。其实我刚毕业的时候在中国啊，其实在一个国企工作过差不多10个月吧。10个月还是1年，然后那公司就濒临倒闭哈。那时候那公司其实在国内还是比较有名的一个公司哈，但是国企也就这么倒闭了。确实稳定这种东西并不是绝对的啊，什么公司都是有可能倒闭的然后这哥们说他这主要是觉得希望能够有尊严的活着希望能够有尊严的工作，有尊严的活着所以说希望这个移民出国但是以他这种情况的话，怎么说呢？你在国企工作通常可能并不是一个非常好就业的专业吧，来这边非常好就业的专业吧，你可能刚开始可能就得做一些底层的体力活。那么你在中国国企里面做一个高级白领觉得没有尊严，然后你来这边做这个体力活，你就觉得更有尊严嘛？当然我不是说这边做体力活没尊严这边做体力活加拿大这边确实是做各行各业其实都没有什么尊严的问题但问题是你相对这个人来说他是降级了嘛他本身是个高级白领，然后你现在可能就来这边餐馆打工去洗碗或者是做一些清洁工做一些比较相对这个辛苦低端的体力活，那么这样你会觉得更有尊严吗？当然对本地的人来说不会觉得这些没什么尊严但是对国内的人来说，你换了这个工种，在国内而言的话就是比较低端的工种你真的会觉得更有尊严吗？我表示有疑问当然在这边之所以不同工种之间没有什么这个歧视尊严的区别吧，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不同工种之间它的收入差别不会非常巨大吧，起码不会像国内那么巨大。这边最低收入也有个3万加币左右，对吧？3万加币跟中产平均的收入7万也就差不多最低收入跟中产收入也就差不了太多所以说大家也不会觉得哪个工作就是非常低端之类的。但是国内的收入会相差非常巨大就连相同工种，比如说码农你在不同的地方工作年薪都能差个10倍在同一个城市比如说在北京同一个城市，你码农既可以是10万年薪，也可以是100万年薪、200万年薪，差距就是非常非常巨大。所以说这个移民现在移民风险很大，而且移民并不适合所有人但是这哥们有一个优点，就是他居然英语特别好，这确实比较神奇不知道为什么在国企上班英语能够非常好能够达到雅思7分这点确实非常难得。雅思7分其实算是一个比较好的英语水平了申请大部分学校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所以说我也不清楚这哥们的实际背景不清楚为什么在国企工作能够英语达到雅思7分，也许这哥们有什么过人之处当然他说的也有道理说来加拿大可以重启人生确实加拿大可以重启人生，但问题是你重启人生能不能起到一个好的人生，能不能启动一个好的人生，这个就因人而异了。这哥们他既然能够雅思7分，也许有他的过人之处，也许能够要么找到一份好的工作，要么能够自己有个好的小生意能够发展的很好，也是有可能的所以说并不是说这个所有人都适合移民，也不是说所有人都不适合移民，这哥们的具体情况其实还是不太了解的。比如说他做什么专业比如说
比如说他的各方面能力怎么样。像加拿大就比较适合 handyman 嘛，就比较适合那个动手能力比较强的人啊。当然这个智商啊、情商啊都很重要哈。也许你的情商你的智商不够，很难上手各种新的工作的话，对你重新启动人生肯定是一个非常大障碍。如果你智商不够那个上手新的东西的话，你怎么去重启人生呢？你要去重启的话，就意味着你要接触很多新的东西，学习很多新的东西。所以说这个个人的各种条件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也不能一棒子打死所有人。但是移民无论如何也是需要谨慎的。如果你觉得你的自身条件可以，你的生存能力可以的话，加拿大怎么说呢？生存下来也是可以的吧。但是你想要买到视频中这些3车库的大房子的话，现在中产是不要想了，就连这个收入 top 1% 的人群也买不起啊。这个要买起这样的房子，起码得收入 top 0.3%吧，0.2%吧，可能0.1%的人吧，可以买得起这样的房子所以说现在加拿大赚钱也不容易啊。OK， 那么这视频就录到这，感谢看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这视频还不错的话，请帮忙点赞、关注、订阅、转发。那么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喽，拜拜。